站在溪流里往中间的排水箱涵看，可以看到里头是堆满了大小石头。也因为在前几天的豪大雨，山上的水根本没有办法排进溪流，整个都漫流到路面上。在汐止区通往翠湖的农路，前阵子大雨大片积水，后来发现是因为水路都被山上冲刷下来的泥沙给堵住了。因为那个有那个土啊，那个土就是随着那个水就一直下来，所以较大。这个塌掉啊，就淹起来，不是淹水啦。啊，这边没有弄它就不行啊。哎呀，到处都是淹水，你看都是泥巴。每次下大雨，这边都淹水呀。哎呀，要清一清就对。对呀，要清一清，那个水沟才会通啊。然后其实汐止有很多的那个点呢，导致积水。那尤其是翠湖这边其实几乎就是淹水的状态，还是好像整个水路还是不通啊。所以昨天有请服务处稍微巡视一下整个积水的点到底在哪里。在接获陈情后，新北市议员白佩茹也反映相关单位清淤。20号上午，只见大型机具进场，将一旁堵住的土石泥沙都挖上来。至于横跨马路底下的排水管，因为机具根本进不了，所以人员也进到里头去清理。那今天很感谢我们环保局还有公所的配合协助，请人工进去呢下去把箱涵来这个清空，因为里面全部堵住了沙石、碎石还有泥巴。然后呢，往这个因为翠湖山上的这个水就是非常大，然后造成整个马路泥泞不堪，所以很感谢这些清洁人员还有施工的这些师傅们。也希望说这几天又过几天又有台风要来。也希望大家呢能够加强这个防台准备，然后避免这个灾害再次发生。因为接下来还有台风要来，议员白佩茹也很担心，希望清通水路，让山水可以顺流到一旁的溪流中，以免再有大雨水漫路面的情形发生。陈慧琳汐止采访报道。